接下来要上场的这位呢，跟杨波风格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下面这个呢是特别的愤怒，虽然说的不是你们，但你就感觉他在说你。掌声欢迎秋瑞。我感觉你比赛之前就很焦虑。我什么时候都很焦虑，我就是那种负反馈的人。我觉得我的所有自驱力都来自于恐惧。我们组一个慢踩，一个弯篮呢。就剩下我跟 House， 我们俩争谁淘汰了。现在是个人努力应该120了吧？是他太努力了，他明明不用改了，还在那儿改。我害怕淘汰啊，可是我还有本子没讲呢，就是我再留下去呀。邱瑞是这段时间开放麦一直这么过来的，他是每一个标点符号他都会打磨到极致。邱瑞是属于那种很快出梗，劲儿特别大，我甚至觉得他们4个当中会有意外。拿到这种名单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把我最好的本子拿出来了，我已经没有保留了。别被淘汰了，加油吧！你们好，我是邱瑞。我感觉这几年大家过得都不是很好，是吧？都在研究什么消费降级，但我们这代人就没有什么精打细算的能力呀，是越想省钱花的越多呀。你们在直播间买过东西人都知道，里边东西是真便宜，但也真是用不着啊。我就买了一堆花里胡哨的东西，什么能挂起一个小孩的挂钩，一坐下屁股就凉的屁垫，还有自带跑步机的猫爬架。我们家甚至都没有猫啊。现在我家那条狗在玩猫爬架。等我冷静下来，我就生气。我说我为啥要买这个挂小孩的挂钩啊？我总不能朋友来我家做客啊。我说哟，带孩子来的，来吧，挂墙上吧。等我一看账单，我更生气。就现在我多玩一会儿游戏，手机都知道给我做防沉迷系统了。怎么在我沉迷花钱的时候就不知道加一个呢？也不用做的特别复杂，只需要在我每次提交订单的时候给我发几个验证问题就可以了。你的房贷是多少啊？你的工资是多少啊？你的房贷减工资等于多少啊？那你现在还想喝这杯奶茶吗？我以为我花钱已经够大手大脚的了，直到我看到我妹妹给她男朋友买了一双1万多的拖鞋，那个价格真的超出我的认知了。我说咋的呀？是穿上你这双鞋能增加移动速度吗？王者里一双真正能增加移动速度的鞋只卖530呐，那是一个杀人都合法的地儿，鞋都不敢卖这么贵呀。鞋没送2天，2个人就分手了吗？现在还分期还那双鞋呢。我说你俩好啊，你俩这后会有期是分期的期啊。我就觉得没必要这么花钱，反正我不知道你们，我的拖鞋就是在拼夕夕买的，3块9还带防滑。就当它便宜到这种程度的时候，你就不会考虑它的性价比了，你只会好奇。对啊，就这玩意儿到底能偷工减料到什么程度？3块9能不能给我寄过来一双左脚？但你转念一想，是吧？一双拖鞋它能有多难穿呢？
拼夕夕给了我答案呢。他做防滑的思路呢，就是给我鞋底打一堆的洞，起到一个吸盘的作用。我用力往下一踩呢，就把我脚也粘上了，特别的防滑，脱个鞋跟拔罐一样。那个卖家还说呢，有了这双拖鞋，你再也不用担心在浴室滑倒了。我就觉得有点过于防滑了。有一天我真摔倒了，鞋还在脚上。浴室那个瓷砖墙面我都能走上去了，倒也不敢真往上爬，是吧？上面还挂着孩子呢。互联网聪明的地方就在于啊，我买了这双3.9块的拖鞋呀，我就再也刷不到贵的东西了，全是一堆破烂。给我推那种6.9块的泳裤，颜色都不让我选，随机发。我有罪呀，我都27了，一想到自己有概率穿上一条粉色的泳裤，还是羞愧的不想下水呀。6.9块的泳裤，现在刷碗布都7.9块了。刷碗布才多大一块料啊！我都想问那个卖家，我说你这个泳裤会不会有点太暴露了呀？卖家说咱都是正常尺寸，能暴露啥呀？我说暴露了我的贫穷。我现在点外卖吃个烤冷面7块钱，他都提示我可以用某贝贷款支付了。我不知道这帮算法是怎么想的，认准我是啥就往死推呀。我之前干程序员的时候，疯狂的给我推植发广告。我现在才全职干脱口秀1年，已经开始给我推离婚律师了。我感觉我这后半辈子被这个算法推荐算得明明白白的，我以后人生肯定是有一场大劫，家破人亡，只能靠贷款点烤冷面为生。外卖小哥给我送饭这块拿不着，拖鞋还粘地板上呢。我悲剧的人生已经确定了，是吧？但也没事儿，啊，咱泳裤颜色是随机的呀。现在们吃，现在们。哇，太棒了！太棒了！那段挺好，挺好。完了！谢谢秋瑞。喜欢秋瑞的朋友不要忘记为他投票。3、2、1，请锁票！掌声再次送给秋瑞。哎呀，眼泪给我笑出来。哇塞，秋瑞这段实在太逗了，好好啊！回头能不能把那个拖鞋的链接推一下？我太好奇了。而且刚才说那个什么拖鞋漏一洞给脚拔罐，我太炸了，太好笑了。我发现秋瑞的段子是非常有画面感的。对，那个之前45度那个就很有画面感，然后那个踩到的这个吸盘太搞笑了。但那个拖鞋我在那个洗澡那个浴室里真穿过，很疼，吸得很疼，所以特别有共鸣。我感觉脚底板开始疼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会看直播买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吗？我看，但我不买。我经常看就是那种爸爸衫儿，一弹一弹的。爸爸衫儿，这玩意儿还有名字呀？爸爸衫儿。什么叫爸爸衫啊？爸爸衫是什么东西啊？不是，爸爸穿的那个。
爸爸穿的 polo 衫很弹。因为那个都是剧谈，但是所有的模特都是有点中年发福的父亲在这表。不是，那个东西能装好几个父亲在里面。有意思。杰哥呢？杰哥买过什么来劲的吗？直播我好像真的没有买过东西，我怕点进去，就是说张杰你进来逛了，就很奇怪。你不会改个用户名吗？你是什么写的？我是张杰，我唱过逆战。我不知道嘛，因为我只有那个号。你就不能用谢娜的号吗？不是，上次我刷那个某音嘛，然后我就刷，然后我在做造型的时候，然后我也不知道怎么就点进去了，然后里面就说欢迎这个叫 Jason 张杰的进来，我说你怎么谁在叫我？但是我虽然没有买过，但是秋瑞我很喜欢，完全的能共鸣他那些画面。蛋总，你逛那些买过什么吗？我不，没有生发的什么那些东西。倒是经常给我推，但我从来没买过。哎，秋瑞，你每回写段子，你自个儿会骂自个儿吗？就是你会自个儿想，觉得这个太逗了吗？因为你每回写的极其恶毒。我会真的骂我那个卖家，我就是现实中不敢骂，然后我就偷偷写下来骂了。我千万别招秋瑞，他往死里怼你我。好的，那我们恭喜秋瑞获得4个拍灯8票，进入等待区。哎呦，挺好，帮我写个带梗的淘汰感言，快点，快点。